就我们睡觉的时候，他会打呼很严重，而且不像女生的打呼声，像一个大货车或者就是火车，就是刚认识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刚在一起了，然后我就睡着的时候就听到我就说发生什么事情？是不是有危险？是这种大呼的打呼声。你确定还要说下去？